哎，法师，各位同学，今天我们继续学习《白话明门论》。那么，大家看那个图表，《大乘白话明门论》大韩论大故，疏证大故。韩暖大故，意思是说，这里边包含的内容非常的广泛，非常的丰富。那么疏证大，单体简角就连成一字。简角就是简别，不同于角钱。单体这个法的本身就是属于大乘。那么小乘谈的法是七支五法，大乘我们谈的话100个法，白法。那么小乘谈的是廉宽，那么大乘不仅谈到廉宽，也谈到法宽，人也宽，法也宽，这人无我，法无我。在每一个法上面，都是能够传达他的无我。就是100个法，都是能够彰显他的无我的道理，而不是说最后6个无为法，他才是无我，才是空。前面就是4个有为法的本身，他也都是无我的。所以《白话第一明门论》第一句话就谈到了如是庄严，一切法无我。那这个是我们大的一个含义，但是我们长期以来都是比较喜欢简单的，不喜欢很复杂，喜欢比较浅显的道理，不喜欢很深的这些义理，深不太容易接受。所以法性唯识学在谈末的时候就逐步衰微了。那么一直到明末清初的时候，藕益大师啊，这个寒山大师，那么一些高僧再出来提倡，尤其是近代太极大师以及太极大师这些门下和深南内学院他们的提倡，但实际上还不是很普及了。我们汉传佛教对这个法性唯识的了解的程度还是非常的不够，因为了解的不够，所以导致对经论的理解非常的浅显，甚至不准确，乃至牵强附会，这种状况呢比比皆是。因为普通的人从小到大所接受的知识都是为了生活，为了工作
的需要。我们学的东西都是为了学习工作的方便需要，也就是大部分大量的这些实质都是世间的实质，也就是都是世间法。那么佛法的讯息我们是非常的不够的，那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实际上面我们学佛法，那佛法是非常的基础性的内容，基础性的条件。如果我们没有获得拥有佛法的这些基本的条件、基本的知识，我们是很难真正得到佛法的。也就是这些观训、技能、应有的佛法的基本范畴，我们都没有掌握，那我们要去修啊，要去证啊，就更加困难。所以大乘佛法的内容就非常的丰富，博大精深，趁呢运在得名，我们这种汽车、火车等等，它能够把这个人、把这个物品给你运到很远的地方去，从南方可以运到北方去，从中国能够给运到外国去，很远很远的东西，很重很重的东西，如果通过汽车、火车、飞机，它都能够给你运载到目的地。这个就比喻说佛法、白法，它能够运载众生超越生死河，超越轮回，到达彼岸。到达彼岸，这种力量它是靠法的力量，就比如说靠飞机的力量、汽车的力量，它不是凭自己的力量，也就是只有靠佛法的力量，我们才有办法到达彼岸，达到目的地。这个法的本身就具有运载的含义，它就是源自一种观念。因为佛陀解脱了烦恼障、着执障，我们烦恼障、着执障居住，所以我们有我执、法执，有种种的问题、种种的烦恼、种种的困惑，这样的话对自己就是一个障碍了。那如果我们没有了我执跟法执，没有了烦恼障跟着执障，而且说这种我执、法执、烦恼障、着执障慢慢减轻、慢慢淡化，那么这个我们内心就会越来越清明，我们内心见菩提道的努力就会越来走得越安稳，
长期以来，我们都是因为有执着有我，每个人都是执着有我。实际上呢，我都是我们内心烦恼的表现，虚妄的表现，也就是只要我们执着有我，都是一种妄执。因为有我，所以它就有苦。有苦的话，就需要去离苦，就需要去断苦。那因为我们有执着，所以有我，有我所以有苦。那这样的话，我们就需要去破除各种各样的执着。那我们到底究竟是被哪些东西执着呢？那被这些烦恼啊、无明啊等等，这就是说，我们本来心里面就具有种种的烦恼、执着的力量。其次呢，我们对各种坚硬的经济、坚硬的事物产生执着，自己喜欢看的，自己喜欢听的，自己喜欢接触的，自己喜欢得到的，也都是产生执着，也就是对于算性产生执着。反过来说，我们心里边本身就有束缚、系缚，有烦恼。而烦恼的表现，恰恰我们对这些逆境减去远离，对这些顺境会去执着。那我们佛法，它是从我们内心当中结章去，就是要修正、解除我们内心当中的种种认知上面的问题，种种的颠倒妄想。所以，世间上面的法，世间上面的知识理论，它都是一种推论的。那么佛法就不同了，它不是推论，它也不是先对的，它佛法是一个结论，它本身就是一个结论，它这个结论是经过佛已经证明过，佛已经证明过能够达到。那我们整个过程修行，就是要来证明这个结论，它的一个目的。那么这整个过程，本身在经论里边也是告诉我清清楚楚。六度万劫，当时到，那都是为了我们要得到这个，见到这个涅槃。可惜我们对诸法的本质，也就是无常。对这些无常的认知不足，我们常常对无常就是恐怖、害怕。实际上面，无常都是事物的现象而已，
那么一切植物的渐渐，因为它是因缘而有，和合而有，它的渐渐是无常。但是我们担心它无常，我们担心会死，我们担心会死去，自己需要的东西，自己喜欢的东西会死去，顺境会没有掉，人就会非常的害怕。那么害怕慢慢我们本身好的东西，有价值的东西就少，又会容易失去，这样的话慢慢人就越来越悲观，越来越失望，甚至最后人就没有这么希望可言，甚至就绝望了。而实际上面无常，它是一切事物现见截止一个过程，无常法本真没有对错，无常法的本真没有善恶，也没有是非，也没有正面，也没有反面，它就是指这个过程的一种变化。只要有生，它就有死，这是肯定的。那不管我们是喜欢的，或者说我们不喜欢的，不管是我们要不要无常，你说你不要，它也无常；你要，它也无常，它都是无常。那么这个无常，我们是没有办法逃避的。就是所有的人、所有的事、所有的一切，他都必须透过无常的检验，透过无常的这一个法的来观照。那我们常常学佛法，学的一听到无常这个概念，马上就会觉得这个条件就不好了。那其实这也就是我们人的一个观念上面的问题，因为无常的概念把我们很多渐渐扭曲，把我们对书法的现实性产生很大的误解和误差，然后慢慢慢慢我们内心就越来越缺乏信心，内心就非常需要这个别人的肯定，别人的鼓励，别人的赞叹。那我们需要别人的肯定、鼓励、赞叹，就说明我们内心的虚弱，内心的缺失。因为我们内心的虚弱，内心种种的问题，导致我们对很多人、很多事不相信，那不相信的下面，就是有时候相信，有时候不相信。有些人相信，有些人不相信；有些是相信，有些是不相信。那么这个有相信，有不相信，就是说你在怀疑，对这些人事物产生怀疑。那回忆，我刚才谈到就是内心虚弱，内心虚弱，因为就是没有信心。那这些都是有关系的，都是有关联的。那过去有一个庙，一个庙里面有好多的法师。后来有一天，
文明的执着过来，到这个庙里面了，他请这个法师念经，他看来这法师有好多位法师，他就找了一位法师岁数最大的，请他去念经。那这个法师岁数大，但实际上面他刚刚出家，可是他什么佛法不懂，然后他被玄奘，玄奘了，他就讲一句话，他讲：“哎呀，无知是苦。”他本来讲的是自己对佛法怎么都不懂，这种苦。那个施主一听无知是苦，他确实是一个真理。他的无知是无明，无明是一切的痛苦，啊。那么他这个施主的话，他觉得哎，这位老和尚还是非常有智慧的。他就因为我们痛苦是因为无知，那实际上面他是自己说自己说自己无知，那现在很苦。那他理解了怎么去理解？理解出来就无知是一种痛苦。然后我要说明一个什么道理呢？是因为这位师祖他对法师有信心，所以他讲一句话就可以了，他就有很多的感悟。那我们在这种寺庙里边，大家熟悉了，那有时候你讲再多的法也不管用，就是我们没有真正去听，没有去意志，没有真正去领纳，听完了他就听完了，那就不行了，不能启发，不能启发我们的智慧。就这个法语言文字就不能产生作用，所以这个产生作用它才是法。如果我们不产生作用就不是法，那都是人的一种情绪。因为我们本身内心当中的一种情绪，那么你去对外在的境界都会变成我们内心当中的一种情绪，都是会生产我们内心当中贪嗔痴的力量，所有的这些都是。所以运在它要表达的是一种力量，它这种力量能够让我们离苦，那才是法。那大乘的话就是它能够让很多很多的人得到这种力量，它这种力量大，因为力量大所以能够让很多很多的人得到解脱，它成名为大乘。那么百呢，就是100个，这些法加起来有100种，所以百是数目。那么法，世间法、初世间法，世间法就是有漏法，初世间法就是无漏法，有漏法就是带有烦恼的法，无漏法就是没有烦恼的法。明无漏智慧，能破暗故，仿佛有我执产生烦恼。那么产生烦恼，我们六根对六境的时候就夹杂有烦恼，夹杂有烦恼，所以我们的所缘境的认识就是会有问题。那菩萨他了解到无常是一切法的本质，是一切法的特点，他了解了无我，
了解了无常，所以他在面对境界的时候，就不是以我执烦恼相应，而是同无漏慧相应。因为同无漏慧相应，所以这些无明烦恼的黑暗就没有了，我就明为明。那我们就是无明，所以我们这个大乘白法都是一种无漏的智慧，它是能够破除我们的烦恼。那么门呢，开通而无冤事故，意思是说白法的智慧可以帮助我们在修道修行成佛的整个的过程当中没有障碍，畅通无阻，就是就非常的方便。进入我们这房子，它需要有一个门，我们才能够进到房间里面去。这个一百个法，那么才能够进入到佛法的堂奥。那么也就是通过这一百个法，慢慢慢慢，我们就能够真正体悟到佛法是什么。慢慢慢慢，对这些广大的佛法就会开通，内心当中不会有疑惑，种种的障碍就能够消除。所以叫做门。那么论呢，显则进见，教戒学止，断恶修善，灭问甚深。显则进见，我们昨天也就有谈到了，信就是这法的体性，那么现呢，就是这个法的外相，它的表现。那比如说这个木头，啊，那木头，但是它可以做出种种的这个表现出来。木头也能够做出佛像，木头也能够做成窗户，也能够做成门，也能够做成桌子，也能够做成这个椅子等等，也能够做成地板。它的现状、它的形象、它的位线就非常多，但它的体积呢，都是木头。那这个论它就是要来鉴别法跟法性跟法见的区别。那法性是什么？法见是什么？从法见来误入法性，然后达到性跟见不二，空跟有不二。所以它论的特点就是有显则进见，教戒学止，断恶修善，灭妄生深。教戒学止，我们常常说这个教戒教授，那么教授呢就从正面的开导，那么教戒呢就是我们从要求的这方面，就是从这个佛面来说明。当然这个教戒我们如果两个字连起来，它也是包含孝作的含义。如果我们要把孝戒和孝受分开来讲，那么孝戒和孝受就有区别。那在这里的话，它孝戒学止也包含孝作的含义在里头。比如说诸恶莫作，双障环境自尽其意，这个就是别解脱经的教戒的转纲，契合的教戒里面有别解脱经的教戒，诸恶莫作，双障环境自尽其意，
他目的就要让我们断恶修善，灭妄归真，就把这种所有的虚妄的断灭，正道真如圣身。那么无论是大乘小乘，无论是断教、现教、显教、密教、别教、圆教等等，所有的这个佛法都是为了要让我们断恶修善、灭妄归真，都是让我们能够辨别诸法的性跟相。那这些种种的法门的不同，它的目的都是一致的，就跟我们药一样，有中药，有西药，中药里面又有很多，有汤药，有这个药王，有药片等等，目的的都是为了要治病的。那所有的乱也就如此，它就是药，它目的很明确，断恶修善，灭妄归真，又引导所有修学的人能够达到这样子的一个程度，这样子的一个目的。它也不是随便写的，而不就是随便我们这个去造乱的。所以我们学唯识，它目的就是要破识，破我识，破法识。因为我们对我跟法不了解，所以它会有执着，执为执有，不明白道理。如果我们能够对一切法关照到它的空性，对一切法都能够关照到我空法空，那么这空就犹如我们一个房间里边一片漆黑，什么东西都看不到，但是你只要把灯一打开，那就看得清清楚楚。这个道理就是，如果我们通达了二空，那么就不会迷惑，对种种的事理就清楚。二空也就是无常、无我，它的一个表现嘛。所以无常、无我、空，那它都主要表达的目的的实际上面都是一致的。出境无常，出法无我，涅槃寂静，常常见的三法印。那无我就是空嘛，因为无常就一直空，它不是在心。那么我们无论是抽象的也好，无论是具体的也好，无论是长远的也好，无论是短暂的，无论是大的，无论是小的，无论是圆的，无论是净的，无论是色法，无论是心法等等，那从佛法的眼光来看，都是无常，就是宇宙万法都是无常，小到我们人的心念是无常，大到宇宙也是无常，没有一个常的法。那我们不容易体会的，不容易体会说世间上面的一切的事物它的无常性，那我们就很容易执着，就是可能执着未来五年、十年、二十年、三十年、五十年、一百年，那么有些就执着今天的事、眼前的事，就会非常的执着，就会执着于
因缘和合假象的本身。实际上面无常，我们是执着不了，执着不住的，因为它在变化，你怎么去执着？你执着，它也是在流失；你不执着，它也在流失。执着如是乎，不执着也。那我们执着是内心当中的一种观念，就是执着，不要让它过去，不要让它流失，不要让它变化。那实际上面外在的东西，它不可能不变化，只是说我们自己的观念执着不能变化，那就是一种执着。那为什么我们会这样子呢？的原因就是说，我们没有认识到身如法性的价值，没有体会到佛性的价值。我们每个人都有佛性的，每一个人都能够通达二宽的，每一个人都能够体悟无常的。那你能够体悟无常，你才是有价值的；你能够体悟二宽，你才是有价值的。你能够了解到自己的有佛性，你才是有价值，而不是说你非要让外在事物的缘由来体现我们世间的价值。那这个是世间法，世间法他觉得，哎呀，我们这一个人好像什么价值没有，他需要种种外在的成就来说明，来体现我们世间的价值。那佛法它刚好相反，它是引导我们对这种法义的深入体会，对这个法义的一个把握、一个成就，然后慢慢，他就觉得所有的山河大地、所有的十法界，不离于我们的一念心。也就是所有的实法界都在我们的心中，所有的实法界我们四境都具足。那世间上面的我的、你的、他的，这个国家、那个国家、这个民族、那个民族，这个是世间法的界定，这法律上面的界定，社会学上面的界定。那我们如果从佛法的本真这么来讲，它的分类、它的归纳是不一样的。它要引导我们的目的是不同的，所以我们常常，他不知不觉的话，就是会把世俗社会的这些价值观带到我们佛门里面了，带到我们自己的修行的过程当中，甚至永远放不下，永远解不开，就需要去学习白法。学习白法，慢慢的我们对这些法的分类就不一样了，就不会用这种世间对法的一种分类的方法来分类说法，对文化进行分类。那我们要用佛法，用唯识的这种分类的方法，从心进行分类，从心进行界定，这个法它是什么意义。这样久而久之，我们内心当中才是有佛法的，不然我们内心当中它依然还是一个世间法。如果我们知道它的名相，不知道它的内涵，那也不行。那我们肯定要知道说，钢筋它有什么作用，水泥它有什么作用，沙它有什么作用，那我们才有办法盖房子。那如果我们不知道说钢筋、水泥它的性能、它的特点，那我们只知道它的名字，那就不行了，这个作用就发挥不了。就比如我们看到一种东西，那我们从来没有见过，那这个名称，那我们也知道，
也能够救得出来啊，他的人格怎么治？但是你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干嘛用的，这个东西能不能吃，能不能当药，它治什么病，那你肯定就不敢吃了。那种药，你说明书也没有，药的名称也没有，你这生病你就吃，那你肯定这个药不敢吃。那这佛法也是一样的，它这个法它本身就是一种药呢。我们不仅仅对它的这个法界的了解，那更重要的是对这个法界的内涵的一种把握，它是法的一种特性的一种掌握和应用。来，这个法有什么特性？那个法有什么特性？我们怎么来应用？怎么来把握？怎么来对治？它都是有原理在里头的，它不是随便说的，佛不是随便说的。那比如我们大家在这里听课，那比如说我们问，那么你在不在这里听课呢？大家肯定说，那我在这里听了。那么，这个你在跟你的身体在呢，相同不相同的？你跟你的身体一样不一样的？你跟你的身体，它这个概念是不同的。身体是我所有的。它仅仅是一个色身，它是一个四大侠。那么你，那它是一个侠名。那么就是这种四大侠和的一个侠名。那这个侠名，它实际上更重要的是指人的一个心，人的心识。比如说我们人的死了，这个身体就不能断了。但是呢，如果我们人在闲谈里头，当我们心闲到别的地方去，那我们心闲到今天上街了，这个什么事情没有办完了，今天是什么地方见了什么人了，今天到哪里了，办了什么事情，他心不在闲谈里头，他心不在闲谈里头，他心跑到外面去，他还是很难说你在这里的，他只能说你的身体在这里，你的心不在这里。那他这是有区别的事情。那我说的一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常常是行尸走肉的，就我们人守在这里，这个心不知道去哪里，这身跟心它是不在一起的，它是胡思乱想，它不知道想到什么地方去了。这个学佛法的目的，它是要让你身心统一，身心和谐，它时时刻刻要安住于当下。它一般的人，我们的心念是没有办法对这么细微心情变起，他总是觉得我们人走到哪里，我们的人就在哪里。那这佛法他不是这么想的，他所有的山河大地、草木丛林、所有的宇宙一切浑身世界，跟我们的心都有关系，都是能够相通的。我刚才提的这个问题，目的就是要让我们去思考说，我们人和跟人的一种心的一种关系，究竟我们自己的心跟我们人的身体这种什么关系？这种心是不是在我们人的身体上头？那实际上我们这个心，它所要圆，它所能圆的范围是非常广。那我们这个人的一生从生到死都是这么走过来的，身跟心都不能统一，
我们就很容易死生为我，就执着身体为我。那死生为我，恰恰我们这里也是要破除的无我，一切法都是无我，更何况说你这个身体是我，它都是空的，都是虚妄的，都是不真实的。那我们了解这个道理的目的，是为了要证而空，为了要成佛。那成佛跟二空有什么关系呢？他对诸法才会不会执着。那如果我们没有办法传达二空的道理，没有办法真正意义上面体会到无常，那我们你无论学什么法，他就会执着什么法，这是注定的。你说这个拜佛好，他就我们拼命拜佛。念佛好，那就是专门念佛；念经好，就专门念经；持咒好，就是一味的持咒。就是说，我们就很容易认为说什么好，他就会一直在那边做什么。那实际上面，这也是一种习气了。就是说，我们的习气跟这种相应，跟这种方法相应，它仅仅是一种方法。那幸运，他有些人可能幸运一年，有些人幸运两年，有些人幸运三年，有些人可能幸运十年、二十年。但是我们为什么会幸运呢？我们幸运能不能超越的？我们幸运能不能解脱呢？我们修这个法，一年、两年、三年之后，我们的心有什么变化呢？这种状态有没有什么改变呢？心是不是越来越清明？越来越有力量，我们组员内心组员的境界是不是越来越广大？我们这种利益瞬间的能力是不是越来越强？等等，那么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不是这样子的话，那么我们很容易对自己的心态迷惑，就是不清楚。不清楚我们内心的状态究竟是怎么一回事。那么很多人学佛法都是贪图功德，大家我这个念经怎么功德，几次念怎么功德，那实际上面也是我们人贪心的另外的一个表现，所以我们就要积极功德，那么来世能够更好。那这个人天福报呢，那这个福德的都是一种人天福报。那如果我们没有真正在这个佛法的本意上面下手，我们所得到这个功德也就非常的微小的。那这个佛法的话，它就要势利利他大乘嘛，他才有大功德。如果我们这个小乘，他肯定只是小功德，这个功德是很小的，这个历练是很弱的。那么就是我们只有体会到了空性的道理，那我们所获得的功德才是真正的大。六度六波罗蜜，波罗蜜圆满，圆满不是波罗蜜来讲。三轮体空，人之所知实物，这它每一度都是三轮体空，都是空。那如果我们还有执着，那都是刚刚开始初学的程度，就是执着以现的这样子的一个境界。那刚刚开始，所有的人他都是这样子的。但是我们慢慢慢慢又去超越，慢慢慢慢又对这个线的了解、认知、把握、传达。那我们怎么来传达呢？那是要学习。
那第二个表格，那大乘白话文嘛，大乘是能权之教，白法是主权的势力，能源智慧，主源是白法。然后下面又分成能权跟主权，那么乱的是能权之教，大乘白法文门是主权之一。乱的是愿，大乘白话明门之体。那也就是说，我们这部论，它是大乘白话明门，也就是它有这些功用，有100个法，那这些100个法是大乘的，它是明门，它是非常清楚，非常这个。通达透彻明了的，那么这样子的这个门径路途法门，那么这些都是在这部论里边主要说明的道理。那么他一开始就标明说，我们这部论是大乘的论，而不是小乘的论。一开始我们就在这个论的本身就说，这部论一共有100个法，那它这100个法是通向大乘佛法的门径，通往大乘佛法的这个路途，就是你必须从这100个法当中才能够进入大乘佛法的通道。那反过来说，我们能够对这一百个法有了解、有用功、产生作用，能够在自己的身心上、在自己的戒定慧上、愿的障观、对的障号，我们就能够进入大乘之门。所以，这白话门论呢，它不仅仅说是好像一部小词典一样，它来解释名相，它是有用意的。那释迦菩萨解这部论之，它是有用意的。但是白法，它原来是在语气这一段里面。有些是一段本地方有660个法，那释迦菩萨觉得这个众生那么多，学不过来，为何乐想？所以从660个法当中提纲挈领，再取出100个法，然后结成一部论，名为白话明门论。这样的话也就便于大家的学习了。本来我们大乘佛法都是博大精深的，然后这个《华严经》80卷，《般若经》600卷，《大智度论》100卷，《瑜伽师地论》100卷。那看不过来，你看一遍也好几个月。你大部分东西看一遍，可能要阴凉，这看还不知道还不是熟人，啊，那他这个很容易，就是100个法的，这个包罗万象，就容易学，那么多都是学不过来，他并且，他一法又一法，后门别论，清清楚楚，纲举目张，提纲挈领。就好学，所以是论师的这种苦口婆心，论师的这种悲心，方便我们来学习。也就是如果没有释迦菩萨，他造这一部论，那我们学起来也很难。那一些地论100卷，我们根本把握不住，不知道哪个是重点。
宇宙的法则是无量无边的，它是无量无边的法，它用100个法来概括。那么100个法，它把它换成5部法：心法、心所法、受法、心不生念、心法、无为法。就是把所有的有为法，它是换成4个组成部法，然后就5为法。那我们这个就非常容易理解和把握，就是兼职5转。种类，那心法有8个，心所法51个，色法11个，心不生念心法24个，5为法6个。那么兼法门慢慢这一法又一法，可以去参悟，这样他就融会贯通了。心所法，这个心所跟那个心所有什么关系？变形心所，别心心所。烦恼的心所、善的心所、随烦恼的心所、不定的心所，他们彼此之间这种怎么关系？怎么情况下、怎么因缘下，我们会起什么心断、怎么念？这个心所跟色法这种怎么关系？跟不相应心法这种怎么关系？那在这个论里边都是有交代。但是呢，我们在表面看，它就是这些名词的罗列。那兼法也就需要我们对五识、对宇宙之地乱通达，那我们才能够真正懂得它的内涵。当然，我们还有这个窥基大智的注解。那窥基大智是玄奘大智的这种传承，他的传人，所以他的注解也是非常的好，非常的简要，那么对我们的学习是一个极大的帮助。那我们在这边听课的时候，当然我们需要语言文字，需要理论，但是更多的话，我们要同自己的愿观、自己的文思、自己的体会相结合，才不会偏于理论化，才不会偏于文字，才不会变成一个好像我们专门来解释这种法界名词一样。所以这个法要跟心相应，要用我们的心去领纳、去接受，要用我们的心去感悟，这样才是真正法的意义、法的意义啊。而不是说我们学一部论啊，我们现在好像就来研究一篇论文一样。那我们要研究论文，它有研究论文的方法，对不对？我们在学校里边，我们要写一篇论文，而且我们要做一个报告。那我们学佛法，不是说我们要研究论文不一样。所以我们的这种传统的一套的学习的这种方法，我们今天就先这么。